把法穿鞋搞出来。我跟你讲，我觉得还是最打最好打的那一套，还是先出法穿鞋那一套是最好打的。我跟你们讲，这个号它有毒，你知道吧？这个号有毒的。来世路的终点，别推线啊！玩卡的千万别推线，把兵线卡在他门口。哎，我是斯瓦尼玛的女皇。大概如果是干克的话，就会亏一大波线。因为我兵线卡到门口了，他就不得不回来守塔。你能怎么样吗？你只能让给他呀。兵线也是没办法的，就必须得推出去了。他四级，24刀也还好了。你偷了别人一个蓝，没抢劫，没抢到好像他。没看到我的，闪呢？算了，打个闪就可以了。哎，我闪现没，我走位没躲掉他的被动，来自 Q。哎呀，这个小兵怎么回事啊？今天 A 不死了，哎。嗯，我不去了。来给我送是吧？啊，排队送的是吧？啊，这一波啊，这一波叫有手就行。不想来。只是开始，有我加冕，斯奇玛将万古永续。说啥都对。本人不嘘，别说话。我就是，你知道为什么我能收四个头吗？就是因为我中路升到六级了呀。不必隐藏。完了，这劫了张杜城来了，你们走啊！他们说啊，这都让他分到杜城了，差点钱呀，哥们儿。我的生命却将远远流长。推推棒了，推推棒的爆发还是高呀，兄弟们，他这穿透高呀，这一套是百用，百舒服，就你怎么用都是很爽的。
哎，小心，因为我爆发很高，现在阿克丽不一定打得过我。他没有E了，但他我觉得他会来吃这个炮车，我不推，哎，我就是不推。他没有E，他得估计等ECD才会出来，那我不动这个线了，这个线就是回推了，就往我这边推了，因为他们有个炮车会打掉他们两三个兵，嗯，他们会少一个兵，我就慢一点推，有没有？他们多一个兵线呢？而且我的兵线还是往这边推的，看到没有？这兵线空着，我还去 gank 了一波。你跑这么远，那算了吧。不用着急，中路的兵线是回推，这个阿卡丽很难受。我这个兵线再空在这里，这个阿卡丽还会亏一波炮车，这就是对线上兵线的理解，你知道吗？你看那波阿卡丽真亏死了，阿卡丽，我也没有推线呢，我把兵线一直空着，阿卡丽又要亏兵线，你看他炮车线又没了，好可怜哦，这阿卡丽真的好可怜，可怜死了，感谢借让一下送到粉丝牌，谢谢。不带开了啊，不带出来了已经，因为我兵线还空在这里，他好难受，他才七级，我要九级了，这个时候可以推了。铁中的无言雨后，给老子秀牌牌啊，嗯，秀还秀鄙视的牌牌啊，大家比个耶，剑魔都一打二了，你把这个先锋放中路来呀，上路也可以放啊，他选择了上路而不是选择一个八杠零的彩旗，算了，往上面站，看阿克丽立马就走，不要逗留，一点点逗留都不要逗留，不要给到他任何机会。这个可以说三人输了，这个很肥了呀，这个我八个人头哎，而且对面这个阵容没有控制，我可以出三人输的。一般没有控制阵容才会出三人输。怎么跑啊？往回跑啊？哎，老子，你他妈点了七秒回城的是吧？啊！人点了七秒回城，他回城好快啊！三人说性价比不高吗？是的呀，三人说是性价比不高呀。我只是想要这个移速，跑得快一点，多去杀人。但是如果正常情况下，你们可以先出纳什之牙，不要出三人输。有些时候翻盘的时候也别出三人输，我跟你们讲，真的，真的不骗你们。三人输真的是一个低性价比的装备，就是他死了很亏的，就别出。戒指性价比就已经很高了，你戒指人就是贪得无厌，你知道吧？戒指十层就已经很赚了，是一个很赚的性价比装备，知道吧？戒指350他就值那个价格，你知道吧？他15法强，你435你才买20法强，但是戒指350你就可以买
十五法强加一个生命值加一个被动，那你觉得你赚不赚吗？很赚了，这个戒指已经很赚了，没必要再出三人输的。只是我钱多了太多了，我可以出，但是其实我真的要上分的时候啊、嗯，我打我自己号，我基本都不会出了。自己可以回血耶，好控，我操！好炮啊！你没动，来是一个人头而已了，搞得那么紧张，好像一个人头我要说你啥的，我啥都没说。讨好型人格，兄弟们，讨好型人格，这兄弟他以为我跑了，其实我没跑，我这下把他骗上来，看他阿爸上来，他八成要R上，他八阿成要走上来看一下，你知道吗？他看到我推推棒跑了，他八成要上来看一下，你知道不？他想着还可以一回大回去，结果上来看了之后就回不去了，直接被我秒了。可以出个这个，最好其实正常情况下是纳斯。我算了一下，仔细算了一下它的性价比啊，纳斯这样的性价比太高了，纳斯这样的性价比真的没有一件装备比得了，你知道吧？能看到你们，能看到呀，怎么了？走啊，过来，嗯，还没落地呢，兄弟。螳臂当车。为什么会有人觉得彩旗帅爆了呀？那个一看就是我花钱买的弹幕，你知道吧？哎，破案了，破案了。这一看就是彩旗花钱买的，算了算了算了，他打我，我他妈 TP 都没用过，
回家了，踢上来吧，别 A 我，我已经被打得不想玩了。